赛琳娜官宣与新男友恋情，但引起许多粉丝不满。赛琳娜在社交平台上发布了一张与音乐制作人本尼·布兰科的亲密合照，照片中赛琳娜依偎在男方胸前，虽然对方没有露脸，但是她在评论区里证实了恋情。赛琳娜是怀着激动喜悦的心情和粉丝们分享甜蜜的爱情，她盛赞男朋友比任何一任都好，对男友十分维护，但是这段新恋情却引起了不少粉丝的不满。有人在抱怨为啥他们的女神突然就飞入别人怀抱，也有人在质疑这位新男友到底靠不靠谱。看到评论区粉丝们的不满和对男友的抨击，赛琳娜更是生气地怒对粉丝：我受够了，如果你不能接受我最快乐的状态，那就不要出现在我的生活中，我就是喜欢他拥有我的心。据悉，赛琳娜出道以来有过多次恋情，其中最让人印象深刻的就是与比伯之间的恋爱。赛琳娜和比伯的恋情成为了北美一难评，二人自2010年至2018年期间分分合合数次，最终仍与比伯结婚，而赛琳娜也有了新感情，画下句点。赛琳娜在 IG 上发表声明，宣布暂时退出社交媒体。她表示自己不会进行任何形式的溜粉行为，并强调自己对粉丝的爱超过了世界上的一切。